你们不要这么认真的回答我，我在酝酿一个情境，懂不懂？好，重来重来。马上站在舞台上，我们要欢迎呢这位创作女生，她此次发行了自己的创作专辑，然后的歌曲呢非常好听，专辑名称叫做《混乱却美好》，就知道是谁了吗？欢迎创作女生。好的
的事情，就像我专辑的名称一样，混乱却美好着。虽然现实生活中有很多的事情要去克服，它可能会让你的心情很混乱，但是我觉得音乐它终究是美好，可以带给人力量的，所以我就写下这首歌，如果世界只剩下你和我。上面也有同学对不对？有吗？嗨，你们好，因为灯光很亮我看不到你们，跟你们打个招呼。那接下来我要唱的这首歌一样是限定在演唱会上面才会唱到的歌曲，这首歌是收录在我专辑里面的最后一首歌，然后其实是我前就是大概高中大学的时候第一次面临到生离死别，第一次面临到要离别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当下我其实很混乱，我不知道要怎么面对那个情绪，不知道要怎么去整理我的情绪，所以我写下这首歌。我是把恐惧的恐这个字把弓拆掉变成这首歌的歌名，然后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是平凡的人，就是因为我们是平凡的人，所以我们才要更勇敢的去面对每一个未知。这首歌叫做繁星。发生的太快，还没有心理准备。
中，但他唱歌的技巧，然后还有表演的感觉越来越成熟。谢谢。而且在今天，我有发现有一个很文静的歌迷在台上默默拿着你的板子，但是我现在场灯刚好看不到。啊，我看到了，嗨嗨！今天听到问方特歌，有没有觉得很开心？有，对不对？而且特别做了板板要帮你加油。谢谢。除了要跟在场的同学说声谢谢之外，还有上面的同学，还有护城河的同学，你好吗？我们都忘了护城河这件事情，因为护城河里面住着勇士，要保护。就是如果后面太热情，他们就会从里面就是那种像一只那种大爆，就是啊，好打。不会啊，我觉得今天大家同学的性质应该都是比较属于enjoy很享受的那一种。所以我是今天的例外。我发现我一直想说，大家就是听得还蛮安静的，会不会想说我们在讲话，你就会觉得常常在看电视的感觉？哦，真的吗？所以我们要跳出去吗？就是随时随地，他们一定要跟我们有互动。譬如说，拍手，拍手，很好。毕竟这个是看电视没有，只会大家对，我们要随时随地 cue 他们做一些事情。毕竟。我突然发现了，我本来想说今天的场地在室内，对，想说应该蛮温暖的，嗯，但我发现学校其实蛮凉的耶，大家有没有穿多一点？哎呦，好热！怎么？大家为什么？这个笑点我突然又有点抓到。我刚也找到。对，为什么？是因为开冷气吗？除了，可是冷气这个冷度蛮凉，我现在手都是冰的。对，就是我想说，大家感觉身体蛮健康的，蛮好的。那边有穿 T 恤短袖的帅气男同学。男同学是什么科系？新闻系的同学。哇，有才华，有才华。将来有天 maybe 是主播或者是记者，是这样子吗？是。请问贵姓？尊姓大名？邱博勋同学，大几？三的同学有没有觉得他就做得非常淡定？所以我觉得在今天的表演之后啊，他搞不好回去可以做一篇报道。哦，真的吗？就是呢，创作女神降临，然后带着他的吉他，想要听吴文芳自弹自唱，对所有人唱，顺便对你唱啊，可以吗？这样只有三首歌，你够才艺，够那个够够才艺，够才够才艺。哦，少女心被我发现，因为我发现新闻系的同学。蛮健壮的，平常有在强健体魄，感觉就是这么寒冷的冬天，他不放弃展现那个二头肌，很好，很好，我们喜欢。你要不要站起来跟大家挥挥手？毕竟我想二楼的同学也想看看。今天到底有吗？蛮帅的，我觉得大三还有这样的热情，我蛮喜欢。所以在今天呢，我想今天这个氛围当中，刚前两首其实比较优雅，对，然后就是会有比较那种在宇宙当中，嗯，对着星空唱。接下来你要回到人间了，嗯，但是怎么办？这首歌的歌名是要集结大家的孤独吗？对。所以
以先发出一些不孤独的声音吗？如果有这样知道什么叫做不孤独的声音，因为呢，孤独的声音可能会很寂寞，不讲话，对。但我想，我今天不是来早开始的，大家要发出一点声音，但是现在就要把舞台交给你，好，带来这首《孤独的总和》。如果我是一朵花，没有灵犀而绽放；如果我是一只鸟，要我何处去飞翔？一颗星星的闪亮，不足以构成你的形象。一棵大树的总和，季节的因为孤独的总和，让我们相互依偎着，拥抱彼此的感伤，即使不能拥有。我们是孤独的总和，所以相聚了，因你也起伏的感受，起伏的感受怎么挣脱？你呀，起伏的感受怎么挣脱？谢谢最大的同学。长得很像谁谁谁，或是歌很像谁谁谁，但是我不是阿丽，我也不是谁谁谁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今天在这边听我唱歌。那我换方，我要把你留下，你要不要跟同学拍一张照，让大家记住你的脸？好啊，好。他绝对不是阿丽，也不是谁谁谁，他就是吴问方。好，来，我们请问方返身，大家把手伸起来，或者是你，不是举
举手啦，可以摆个耶啊，或者是爱心，什么 pose 都好。这样陈和同学，我不知道你们了。好，准备好了，好，一、二、三，有在里面吗？这一张，这一张，一、二、三。哎，那我们要浮夸一点的声音，一二三要说耶哦，一、二、三，耶。哎，正大的同学也是可以走浮夸路线，所以你们刚刚是在气质的那一端，对不对？那我可以把你们引向人生比较开阔的那一段吗？是不是小芳？所以先要跳舞吗？谢谢你干嘛开这个？待会他们会认真，就是我开始要这样跳。谢谢你的好姐妹，谢谢。拜拜。